到我说我要做见证，我就一直在想，我到底该拿哪一段见证出来？想来想去，我就觉得说，神学生大概最容易被问的问题就是你为什么念神学院？所以我想我就分享我被呼召献身的历程。我是一个很平凡的基督徒，大概跟很多人比起来，我没有那种大风大浪的经历。那所以我一直觉得我会走这一条路是一件很神奇的事情。在我高中的时候上帝借着我待的那一间教会，我待的那一间教会是很小的教会，因为我以前不是在长老教会，我大概7年前才来到长老教会。那我待那间很小的教会，它有很多的动荡，还有很多的缺乏，所以上帝借着这样子的历程，让我能够在教会里面去做很多的服事。那在这个服事的过程当中，也给我很多信仰的挑战和反省。你会想象一个高中生在教会里面，就是什么东西都要做，还要上去私会，有没有？是一件很神奇的事。那所以在这个过程到了大学的时候，我就开始有一点想要去念神学院的念头，有一点点。大概是这个过程开启了我的想法。但是呢，我后来决定先去工作。我决定我大学毕业之后先去工作因为呢，我心里充满了热血，觉得希望我是一个知道人间疾苦的传道人，所以我要先经历过社会的历练之后，我才要当传道人。结果一出社会，发现人间真的很疾苦。一出社会发现，哇，糟糕了，以前的心智不知道哪里去了。就是我第一份工作是补习班的数学老师。那补习班数学老师一个礼拜要工作6天，然后人家休息我工作，人家工作我休息，所以教会的服事也没办法好好做，不要说献身，连教会都没办法好好去。所以我后来就觉得这样不行，所以我做了2年之后就决定我要转行。这一转不得了，从教育界跳到资讯业，资讯业真是一条不归路。去了之后我就开始在那边写程式，那这就是工作时间大概比补习班老师更长。我觉得资讯业根本就是一个切自己的肝去换钱的工作。所以并没有比补习班老师好，但是至少他可以在教会好好的服侍。那在这个过程里面，我发现我越来越难决志走这一条路，因为最大的阻碍其实有2个。第一个是，我在工作很辛苦的过程当中，我越来越觉得我希望可以过我自己很惬意的生活。讲白一点，就我根本不想受苦。走传道人一定要受苦吗？我根本不想受苦，怎么可能做传道人？虽然说做过2个工作都没有达成这个目标，至少可以换工作嘛，对不对？可是做了传道人，你总不能跟上帝说，主啊，我不想受苦，所以辞职，不行嘛。那所以这是第一个阻碍。第二个阻碍是我跟我的家人，我跟我的家人的感情非常的好。那所以这成为我的一个阻碍，因为如果我做了传道人，我要被拆开去哪里我都不知道，我怎么可能常常跟他们相聚？所以这也是一个很大的阻碍。他们没有阻挡我，但是反而是因为我们感情太好了，所以相聚的时间会很有限。那这2个阻碍一直成为我想去念神学又迟迟不去念的原因，所以我就一直在这个挣扎里面。最奇妙的是去年的复活节，去年复活节我跟着我们教会的圣歌队献了3首复活节的曲子，歌词主要是从耶稣基督的受苦一直到他的复活。前面2首彻底改变我的想法。我的印象很深刻，因为其中有一首叫做克西马尼园的情景，可能我们中间有很多人唱过。有一段歌词，他一直反复的在唱，悲啊悲啊，我这杯里归我，抱歉，我唱的是台语，就是父啊父啊，让这个杯离开我。他一直在唱，父啊父啊，使这杯离开我，而且一直反复，父啊父啊，使这杯离开我。但是唱到最后的时候，歌词不知道什么时候偷偷的变了，歌词最后变成悲啊悲啊，你基已定下，父啊父啊，愿你的旨意成就。哇，唱完那首我们很感动，很多圣歌队员都哭了。在里面觉得很惭愧，我怎么会想过自己很惬意的生活？然后接着唱了另外一首，我觉得更特别，因为他从耶稣的母亲玛利亚的角度来唱。他有3段歌词，第一段唱的是耶稣降生，
当玛利亚抱着怀中的婴孩，轻声的叫他耶稣你打着安息，目睭打合我，耶稣你就安息，那眼睛就闭上，然后唱摇篮曲说：游啊游啊，今暝平安充满，摇啊摇啊，今夜充满平安。第二段歌词，玛利亚看着长大成人的耶稣，心里想着：耶稣你打着安息，心中充满温柔。耶稣你就安息，心中充满温柔，然后抱着他唱：游啊游啊，今暝平安充满，今夜充满平安。第三段是玛利亚在各个他流泪对耶稣说：耶稣你打着安息，世间事工打完成。耶稣你就安息，世上的事工今天完成。然后在黑暗笼罩的时候，他轻声对他的儿子唱：游啊游啊，今暝平安充满，摇啊摇啊，今夜平安充满。上帝在那一天同时回答了我的两个阻碍，他非常清楚地告诉我这件事，就是我的主耶稣他没有选择他想要的生活方式。我的主耶稣他也是有家人的，但是他也没有因为他的家人拦阻天父的旨意。我的主耶稣他选择为我受苦，而且顺服至死。所以从那一天起，我决志要走上这条道路。那很感谢上帝，虽然我决志走上这条道路，但我还是一个很平凡的基督徒。但是虽然我是这样一个平凡的基督徒，可是上帝愿意用我。虽然我还在神学院念书，可是到目前为止，我一直觉得上帝让我处在一种惊喜当中，因为我几乎可以很明显的感觉到上帝在这个历程当中，他的作为不断的改变我，不断的调整我，也很明显的感觉到在各种挑战还有困难里面的平安跟喜乐。所以我要非常确定的讲这件事，就是这条道路绝对是一条充满艰难和困难的道路，但是它也绝对是一条充满